亲爱的同学们、校友们、同事们、朋友们，大家好。金虎一跃乘风去，玉兔轻盈送福来。我们在时间各路所的崭新年轮上即将开始新的旅程。在这里，我谨代表复旦大学管理学院，向全体师生员工和广大校友，以及长期关心支持学院各项事业和中国管理教育发展的社会各界朋友，送上诚挚的感谢和新春的祝福。回望过去一年，我们经历了艰难和曲折，也有过焦虑和彷徨。世界政治经济秩序体系加速重构，科技在每个人的日常烟火中加速演化，身处其中的我们被牵动、被拷问、被改变。而正是这无数个焦点汇聚连接，孕育出了新的可能，催生了新的希望。2022年，复旦大学管理学院虽经历艰险，却步履不停，潜心专精，创新领变，取得了新成绩，实现了新发展。在法国 And Universal 2022年度全球最佳商学院排名中，全球150个国家地区逾1000名商学院院长受邀参与了无记名投票，复旦大学管理学院荣获亚洲远东第一名、中国第一名，连续8年位列远东亚洲最佳商学院榜前3位，充分反映了学院的综合实力和国际声誉。2022年，学院共获得国家自然科学基金25项项目资助，项目总数位列复旦大学前3名，与国内主要大学商学院相比稳居领先地位。吴晓乐教授作为总负责人，学院作为总牵头单位，获得了1项国家自然科学基金重大项目的立项，这是学院历史性的突破。此外，去年学院在重点项目、结晶项目和优秀项目都有立项，教师们一大批高质量、有影响力、接地气的理论研究和应用成果，为推动中国经济发展和全球学术发展都做出了贡献。在全球最具权威性的评价商学院科研水准的 UTD 全球商学院科研排名中，学院已连续7年进入全球百强，再次位居中国大陆第一，并且教师论文的引用和影响力都有明显的进步。在英国金融时报 FT 发布的全球 EMBA 项目排名中，学院4大项目连续3年位列全球前50强，复旦大学 EMBA 项目位列全球第12位，中文项目全球第一，达到历史新高。复旦大学、华中大学 EMBA 项目位列全球第9，重回前10。复旦大学、香港大学 IMB 项目位列全球第18位，蝉联在职 MBA 项目全球第一。由此，学院成为榜单上唯一一家拥有3个全球前20项的商学院，为中国管理教育在国际舞台上赢得了高度的肯定和尊重。2022年年初，在 FT 发布的全球 MBA 项目百强榜上，复旦 MBA 项目排列全球第32位，也创造了历史新高。学院继续引领中国商学院在全球排名地位，这也在国际舞台上展示了中国管理教育的新高度、新水平。学院自2020年启动科创战略以来，以管理赋能科创，经过2年多的实践，在科创理论研究、科创人才培养、科创生态圈建设方面取得了丰硕的成果，不仅在科创业界赢得了广泛好评，而且引领了中国管理教育的创新和进步。去年，学院首次参选并荣膺2022年中国最佳雇主，同时喜获唯一的最佳实践奖、引领领导奖，以表彰学院在员工深度赋能、个人成长、持续关注、组织活力不断激发等方面的卓越表现。苏轼《思之论》中说：“泛其志难而图其志远。”面对时代巨变，我们更需要强有力的开拓，其动力资源正是创新。创新可以引领我们穿透迷雾，洞见未来。为此，我们要赋予自己智慧和勇气，重建信心，以抵御前所未有的不确定性的冲击。从今往后，意外和突变或将成为常态。与其向未来要一个确定的答案，不如在认清大势前提下，把握当下的每一步，用智慧去分析事物发展的本质与趋势，在创造与突破的过程中实现重生与蜕变。2022已经翻篇，2023值得期待。科创是方向，是希望，管理要赋能，要引领，管理与科创并举，为这个国家也为我们自己开辟不二选择的前行道路。同学们、校友们、同事们、朋友们，2023年已如约而至，站在全新的起点上，
期待我们能以坚韧的姿态、创新的力量，去积极拥抱变化，聚力前行。让我们携手奋进，在砥砺琢磨中书写时代的新华章。最后再次感谢并祝福大家，祝大家在浮屠之年大展宏图，阖家平安喜乐，事业蒸蒸日上，也祝我们的国家繁荣昌盛，国泰民安。祝福大家。